趁老婆没来，我得赶紧把鸡腿藏起来。鸡蛋有一个不给他留。背着我藏好吃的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是高手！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！见娘们可不像好人呐！媳妇儿吃饭了，来了。媳妇儿，老公特意给你做的饺子，你吃饺子吧，老公吃点粉就行。你就装吧，就你那点小心思，我还能不知道？小总，这头奶下油玉米羹太好喝了啊！好喝，给咱爸妈也吃点啊。好嘞，搅拌均匀即可。大家看看啊，这个是特别好冲，没有疙瘩。咱平时可以把它跑得老快呢，我吃了。哎呦我的妈！